Tezigo轿车平台越来越夯，但现在却被质疑背后有中资。他们透过海外的境外公司当作掩护，禁止中资来台湾投资的运输服务业，结果竟然可以通过层层的把关。时代力量立委黄国昌搬出证据，来自中国的猎豹移动为了规避台湾法规，提供资金给阿里巴巴台湾站总经理吴德威，在开曼群岛成立新公司 TG Holdings， 等于入资100%控股 Tezigo 平台。黄国昌更加码爆料，就连管理层也被渗透。Tezigo 管理群组的对话截图，猎豹移动不止直接汇款100万美金到吴德威的账户，甚至还要求要两席董事。猎豹董事长傅盛还发 email 给吴德威确认合作事项，白纸黑字摊在眼前。但主管机关经济部投审会还发函认定，没有证据显示 TG Holdings 为中资，并核准成立 Tezigo。那如果有违反的话，我们一定会依照两岸条例93条之一来进行处罚。请问移送的单位是什么？法务部调查局。第二局回还没有，还没。被问到哑口无言，但就算违法，依照规定也只能罚12万元以上60万元以下，根本不痛不痒。这上面的主张是出现了这样子的行为，就必须要科予刑事处罚。这个就好像在帮人家洗钱。主张修法加重罚则，毕竟中资入侵轿车平台，不止踩了法律红线，也让国家安全亮起红灯。三立新闻黄木峰、周凯台北报道。每一通就是不管远近，不管那个就是都是10块啊。一趟轿车司机只要被抽10元，这是台湾计程车轿车平台 Tezigo。对于轿车的平台，它没有限制，最少你加入的只抽5%。对，就是超过金额之后只抽5%。哎，资本雄厚，拥有超过2500辆计程车加入，低抽成费用是关键。另外，透过 LINE 跟脸书轿车掌握广大客源，立委踢爆背后的中资，甚至有解放军背景。这个猎豹移动的董事长傅盛还在猎豹移动里面当中担任中国共产党党部支部的书记。黄国昌指的就是雪豹的母公司中国大企业猎豹移动董事长傅盛，年纪轻轻就当上大企业董事长。进一步追查，猎豹移动专长软体开发以及互联网方式经营，2016年营业额超过45亿人民币。过去猎豹就曾被质疑在软体开后门，这回以子公司在台投资，专家质疑很可能掌握台湾计程客运动向。他可以掌握这个东西实际的车流，然后呢，你实际车流之后呢，对于你部队的移动啊，或者是交通的运输状况影响啊，会来得更方便。除了车流动态，要叫车还得加入 LINE 好友或是脸书叫车，各资很可能遭掌握。Tezigo 遭指控背后藏着中资背景，插旗台湾，动机令人起疑。三立新闻综合报道。